天王周杰伦终于要在台北办演唱会了吗？他说自己八月份都空下来，就等大巨蛋回复他。另外同场的女星金智媛，他说自己七月中会有粉丝见面会。稍作停留。难得在台湾出席公开活动，周杰伦一现身，全场粉丝热情回应。好，各位媒体朋友，好久不见了，还有各位台北的朋友，你们好吗？哇，今天呢非常的激动啊，因为好久没有在台北做活动了，那又是一个全新的身份了，所以非常开心。这回担任品牌大使，先前周董代言精品的价码传出至少5000万元起跳，不过大家更关心他的演唱会跟专辑。很多人都在等待演唱会，其实我自己也在等，我也希望可以赶快来开演唱会，然后希望这个场地赶快回复一下我的，对，我的八月已经空下来了，是，但是我不知道，哇，但是呢我不知道大巨蛋的回复是什么，所以我也在等了。公开喊话八月能不能在台湾跟粉丝见面，就等大巨蛋的回复。法国精品店开幕活动众星云集，很多粉丝一大早就到场卡位，百货公司门口、人行道、捷运出口挤满人潮，即便午后雷阵雨也没有浇熄粉丝的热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